我送你去医院。起来，起来。为什么他身上会这么暖和，跟其他地球人不一样？为什么我身上会突然这么热？不去医院好不好？你好暖和，我就这样抱着我，好不好？自从我遇见你，只想让过去都归零，每天都是战情记忆，只会关于我和你。我有的爱没有归期，只有你。哪怕是本来都聚集，开心的事情。那年的我都还记得，静静看你牵着她手，却忘记感同身受。对嘛？看笑起来多喜气啊！太绝。可是为什么我喜欢的东西总像一个幻影？我每次能看得见它，可是我又触碰不到，我还没有办法拥有它。我们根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嘛。小七啊，你喜欢的不会是鬼吧？欢迎光临。小七七啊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我这不是在做梦吧？来，干杯，庆祝我们再次相遇。干杯！不好意思，我不能喝酒，我拿这个。没关系，喝酒对女孩身体也不好，我帮你喝。那你喝酒就不伤身体吗？哎，喝酒伤身，不伤心。我看资料上说啊，地球上的人笑呢是因为高兴，流眼泪呢是因为伤心。可你明明在笑啊，为什么我会感到难过？这么复杂的问题，你就不要多想了啊！来，吃东西。看你吃东西真开心。那我以后天天吃给你看。不过，也不是所有东西都好吃，有些东西不是你的，只会吃到一肚子苦。方烈，方烈，醒醒了！方烈，醒醒了！方烈，方烈，你来了。我们该回去了。我不想走，我想一直留在你身边。你要是愿意的话，我倒是不介意了。反正我现在信号器也找不到了，想回家也回不了。我先给你打杯水啊。不要走。方烈，我不行。方烈，你为什么要走？方烈，不要！完了，冰冻防御系统已打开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
找到定位了吗？找到了，已经发给你了。有人吗？有人在吗？方总，您来啦。这里的客人呢？是这样子的，今天呢，我们这里被一个年轻多金的帅哥给包场了，所以呢，没有其他的客人。哎，方总，不好意思啊，因为我们这里被包场了，所以您可能不太方便进去。里面的是我弟弟，不好意思。哦。方丽，方丽，这有其他人进来吗？那请你先回避一下，我们有私事要处理。待会儿我让助理来接他。还有，今天的事情请你不要说出去。OK。韩助理，方丽喝醉了，你过来处理一下。你没事吧？怎么办？这么冷啊！被地球人发现你现在体温异常，忍耐一下，我打电话。不要打电话！叫救护车！不要！我送你去医院，起来，起来。为什么他身上会这么暖和，跟其他地球人不一样？为什么我身上会突然这么热？不去医院好不好？你好暖和，就这样抱着我，好不好？自从我遇见你，只想让过去都归零，每天都是战兢兢业，只会关于我和你。我要的爱没有归期，只有你。哪怕是本来都知己。